暖暖十门溪，咱来故事串联地。伫经济较无好的年代，三顿普遍食袂饱，尤其囡仔人肠熬大，定定腹肚枵，三不五时会缩起去灶骹要找物件食。节目上嚟去，咱邀请婚姻的文书专家沈鸿健老师来甲咱分享细汉的时阵偷食猪油搅饭的记忆。世界科技行进步，台湾文史学环科。猪油饭，讲到猪油饭，我就浮起甜甜的记忆。伫古早的时阵，我做囡仔时迄煮饭参番薯，若搅半时猪油。甲豆油拢毋免配菜，扑咧两三碗。有一摆半晡时阮二婶拄好伫灶骹煸猪油，迄个猪油煸好呢，伊就离开去我闻到迄个香公公的迄个公公香的猪油味，看到灶骹无人，较紧去饭骹底一碗沁饭，安尼头壳软入去，碟菜橱内底偷搅猪油的时当然听到细仔声一句讲，娘饲仔囝偷食猪油，害我错一个，险车倒一碗饭。阮二婶笑笑甲我讲，伊惊我着青惊，毋敢伤大声。啥物免大声，我心脏都强要跳出来二婶嘛知影讲我无声胆咧怎呢买两块猪油泡互我缀惊。即摆搅猪油的代志我一世人都拢会记哩。番薯签饭搅猪油的香佮甜这个滋味永远留伫我头壳内，拢无褪色。空中好朋友敢知影为什么咱关键和寺庙叫做添油香？这甲油有什么关系？上日去，咱继续来听沈鸿健老师为咱讲详细。讲起煮食，咱台湾人古早是家家户户煮食用油，都是麻油、火油甲猪油。麻油就是乌麻仔煎的油，若白麻仔煎的油就是香油。乌麻仔煮的这个肉酒、鸡酒呢，是高等的补品，尤其是查某人生囝做月来，爱食麻油鸡、麻油酒补身体、敬年水。才有生赢鸡酒芳、生输四地芳的俗语话。咱讲煮三杯料理，其中重要一杯就是麻油，安尼掺落去，才会安尼香公公好食甲，还会补身体乌麻油就是灶骹煮食真重要的配料。当然，白麻仔煎的香油嘛是算一项。火油呢，就是土豆油。因为古早用土豆油来点油灯，所以才惯势讲火油就是土豆油，土豆油就是火油。后来化学的石油、生产番仔油出现，因为伊的价销较俗，也有较省钱，所以番仔油就取代火油。也毋过点番仔油灯的灯火有乌烟甲臭味，但是到咱即阵呢？新坛、起坛、拜神明，也是讲做西公点油灯，拢抑阁用土豆油咧点油灯。咱关键和庙里嘛，抑阁讲做添油香。有一段时间，咱台湾人因为健康的因素，无啥敢食猪油。其实，以咱台湾人炒菜的习惯来看，猪油颠倒比食物油更加健康。猪油是猪的油片，二郎油啦、芒西油啦，煸出来的这个油呢，
猪油是天然动物性的油脂，是古早炒菜上好的油。按一点点猪油，就用炒一盘菜啊。无论是餐厅、饭店，还是饭桌啊、点心档，拢总爱用猪油来炒菜。无分中西的饼店，若无猪油，因就免转食。所有会酥会芳的饼类，外皮酥酥脆脆，拢总是猪油的效果发挥。虽然讲什么食猪油会脱配管啦，家庭主妇毋敢煮猪油，惊去害着家己的人。毋过外口点心档食饭，餐厅猪油是满满是。医学界有一句话讲，法国矛盾，咱敢捌听过？法国人比美国人加食2-3倍的猪油、牛油，但是法国人治疗心脏病的几率，敢若美国人的1/3。法国的女性治疗心脏病的几率，阁是欧美国家排上低。这到底是什么因由？美国科学界无法度解说，怎爱甲讲做这是法国矛盾。近来嘛有研究咧讲，猪油的月桂酸成分会抗毒菌，提升咱身体的免疫力。猪油伫通常的温度拢是高高定定的，稳定性较悬，藏久较袂翻质，较袂变质，嘛较袂氧化，产生自由基。伊比食物油搁较耐高温，较适合炒菜。所以要煎要煮要炒要煎，猪油拢是上好用的。所以讲猪油实际上对咱身躯是真有帮助的。咱只要莫食伤济，莫食过头，香讲的猪油，食一半盖啊，安全应该是无真大的问题啦。暖暖咱门溪，咱的故事探万地。为着要唤起大家对三合院的记忆甲重视，咱特别伫今年的6月份举办三合院的记忆征文活动。感谢来自台湾各地真侪好朋友共同响应，踊跃来投稿。今仔日要分享的是来自新北市永和区张伟平小姐所写的作品，邀请空中好朋友做伙来欣赏。三合院的记忆。我对三合院的记忆只有短短3点钟。伫4月迄个秋晴的下晡，88岁的阿嬷少年即久无看到99岁的大姐，就安尼，我先请载阿嬷去到屋仔内大医报道。一听到阿桃为北港来，厝边的时段大家拢探头来看，就好了新山坐倒来开讲。一阵老伙仔加加咧超过400岁，一时间正听闹热滚滚。阿嬷甲我敢若拍招呼，都无用试喘。99岁的大姨婆欢喜甲讲袂出话来，敢若一手牵我，一手牵阿嬷，两只手阴暗暗，袂输惊阮会念伊走无去。阿嬷规个步拢甲大姨婆的手一边扭条条，一边那讲：我一世人会使阁看到你，实在有够好诶。后回毋知还阁有机会阁相见无？大家清清楚楚，规间厅听来听去，上济一句话就是：
你少年的时阵哦。人讲有花见面，见讲讲古早，确实有影。不是有时段插花仔入来要相找，我就将位让互因坐，若听因开讲，若伫听外口的埕散步。大一部的三合院有正厅有户龄，是要换100回老厝体啊。毋过庄骹无啥少年人爱住，敢若剩老伙仔烧做伴，无啥咧整理。正手边户龄的厝顶红线破起几落空，毋知倒位来树仔占厝，家己发甲肥卒卒，才无咧挂念人间安怎消散落寞。嫌边仔的菜瓜嘛，随在伊去宣庭拍练斗，活咧解笑着。听大家讲起以前，拢学了阿嬷作熬的。规家族仔的代志，听好交代互伊，绝对妥当。佮讲，安尼阿嬷应该是管事厝的人，毋是屋仔内的人。听到这款消遣，阿嬷眼神有骄傲，嘛有淡薄仔哀伤，就亲像三合院壁顶的碧唇，心不由己。你看咧，真冷霜，水牛食草顺残花，乌树牛仔来做伴，脚车顶徛咧看关山，美丽岛，美丽的咱台湾。看咧，雨丝香，暗顿吃白烟闪闪，五树山孤红的线，金石脚月娘出遐顶。